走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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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享受了享受。走走走走走，一加油，白云悠悠，阳光柔和，青山绿色一片清幽。这是鳕鱼吗？哪里一堆人？哦耶！我们享受了。他去货车那边啊。啊，等他到啊。怎么了？没有，还想电脑翻的。紫林早。冰冷面啊。你是干什么会议啦？你刷一下那边啦。阿芳，你五斤的无少，还是一斤的无斤呢？有拢有嘞，拢无，拢无这济啊！你顶个台，我阿妈是讲少，一斤尔嘛。你搁一地嘞，搁一地，下骹搁一地，下骹一地是远方的。有啊，是一个远方的啊，还加工饼啊。一下三就是三斤的嘛，下五斤少啊。我今出门才看的。杨杨有米早，子林早。哎，哎呀，我先问一下，我等你，等你去啊。来，等下先。河南早，昆明早，江南早，文才早，燕宁早，都怎么都外国人啊？帅，顶吧。好啊。嗯。哦。好，你坐。一两多，八只。要紧。哪个？再来啊！哈，再来啊！阿布盘。干嘛？别说你。好啦。好啦。朱林早，海瓜子青肉，海瓜子青肉，我问一下啊。好，几拉皮刀 ？OK 哦。还是个 Q 姐啊，帅弟啊。朱林早，家中早，青根五早。好，我喂啦。可以啦。好喂啊！你讲我系仔。摆一次就好了。什么酸？什么味？谁给啊？谁给啊？对啊。那更高了哟。哎，可以，菜边冻的。哎哎哎，冻来卖浸水啦，哎，提冻来菜边卖水，只卖自然菜边啊。这边在找对啊，今天有澎湖抽吗？有吗？有，季节有啊，有海瓜子吗？有，也有海瓜子，都有。要盖子拿去盖。你切好切鲑鱼。你要切鲑鱼？这里切啊，这里。
知道。你们不帮我刮？姑姑没来啊。哎呦，哎呦，金秀学红豆，你是不是皮在痒，没有按摩，所以跑上来了？哎，不给。啊。我恁提几包来。你是皮在痒，没有按摩，跑上来啊？我没有按摩，谁没有按摩？跟你无关系啦。啊，你有要切无啦？你不靠你切。哎。啊，拢你的话。你生气。今天有寻龙鱼吗？没有。买个寻龙鱼。不要再寻了啦。你要海瓜子、青肉跟鹅啊 ？OK， 没有问题。H 院去找。我知道，昨天没下去，红豆在想我，就知道。哎。瓜子肉啊，那没。没安尼啊，想明天啊。瓜子肉，200块4包。今天澎湖庄应该不是盒装的，应该是那一个整箱的。整箱的，然后粉散装卖的。海瓜子那个澎湖抽啊，不是整箱的吗？我就知道你全身酸痛，好啦，我下次去再好好啊，你还顶啊，你处理起来啊，你等那金细细。我本来就想回刀刀。你穿比基尼用。你叫你看。地震早，看对你印象不错。Solo 早，当天生丽怎么样？我要看我是。哇！早早安，刚才那个这边有一个鸭鱼，你要海瓜子、青豆跟鹅啊？你要都要一份，对不对？十斤早，全跟五张。鲑鱼几条啊？鲑加青青条，哎，青青。啊，这边几只啊？这头鸡要几只啊？海瓜子一份应该是200吧，然后鹅啊一份2包好了，200吧。哦，鹅啊，没有鹅啊，哈、啊，今天没有鹅啊。那天包葱包饼，葱抓饼有无？啊？有。玉珍找苏花招。海瓜子青肉一份，我不知道是300还200。没关系，我先帮你设200好了。那、啊、等一下，如果300的话，我再调成300，反正你就一份就对了。2份哦，好，那我先设定400块，我先设400块。今天有10班吗？我看一下，有，我看一下大概是多大的哈、哦？这个10班4500吧。快哥啊，你好像想给我的。大哥。
我一箱，我是一箱多少钱啊？啊？你要我不？一箱多少？六十乘以十九，一四四零，一千四，哎，多少？1400。黄五葱一份多少？昨天好像卖200的，一盘。200或300。300。再来。又暗了，又暗了。就寻找。切过一，切过一。秋天早，下午早。六百干。志姐，你要两份澎湖抽 ，OK？ 那刚好像说300，两份就600块，等一下帮你记哈。十班是3500，俊州。俊州，你上次买的那一只十班，1000多少？好吃吗？1500。俊州，你上次买那个十班1000多少？我忘记了，1300吗？会不会太大只啊？你好杀吗？都会鲨鱼咯，怎么卖？1100。啊？1100。一片一百。一个肉片。一片一百。好，买这一片。它这个是什么鱼？这个是旗鱼。那是旗鱼。这些鱼花很亮。梅黄鱼，这刚刚的黄鱼，海外的。这几条鱼，这怎么卖？羊肉羹。十一的，两盒200。看一下。那个志杰要澎湖抽两份，志池，志杰啦，志池，来，小姐，志池来买鱼啊，
澎湖抽是一份三百的话，这个六百了。好，那个拿给我好不好？我们智齿这么厉害，能买？我只提好，阿叔送的，我的啊，六百块嘛。再切，趁现在有时间，赶快切一切。苏秘长，他翻译到伊那边，两只三百，两只三百哦。几款的呀？哎，金毛螺的。有金毛螺啊？哎，都迄七千螺啊，七千螺两尾百五。那个头。哎，红豆不见了，要走也不跟我讲。哎，好歹啊，你抓紧，我都要抓大的。啊，是盖俩零头俩大的，走了也不讲一声。你要几包？一包。帮你拿，你要拿就是直接放里面就好了。杨叔叔，你要那是起雾吗？早上那是起雾吗？污染外面。我有空气污染啊。空你屁！代表今天热死人了。那这个贵了一下。Hello Hello， 大家早，大家早。你是不是黑灯？黑根，黑根几两包啊？今天丰原有卖吗？有吗？没有。他还在生病哦。对。有啊。打到音。丰原今天，丰原急诊。丰原急诊室。丰原急诊室。丰原急诊。八三五。昨天是斗六急诊，今天丰原急诊。那个阿根还在破病，还破病，对，生病啊！不要讲那么难听，破病，生病破病。来，坐好，好，谢谢。来，那你再讲这三位啊，五百嘛。不聊你。我同学，我昨天有跟他，昨天我跟我同学聊天了。他就是开直播出问题，啊，没办法解决，啊，就开不了。然后昨天跟他讲说，哈，那个很简单。他昨天也没直播啊。他昨天手机他突然出问题，那个我两个礼拜前就遇过了，我就跟他讲怎么解决。他昨天没办法解决，所以就开不了直播。所以他有去？有去，他还在后面啊。给昨天那个阿文那边没人，他还下去后面当员工哎。是啊。那整场班哎。我以为他是去急诊室直播。啊，阿婉呢？阿婉跟急诊室有什么关系？嘿咩？一哥到蔡哥，蔡德。你把他讲。一哥到蔡德哦。石兽早。OK， 切。一份五百，一没给我，我那个，我又跟你讲，我同学那昨天那就是我帮他处理，我帮他解决那个昨天开不了直播的问题，他今天就可以顺利开直播了。好了，还剩那一只而已。我把它弄过来一点。我再往上一点点。
嘿。可以那个，我放下吧。我都现场解决，我都是现场解决。之前一样，我也是现场解决。拜托、喔，我一定马上解决的。那我同学就没办法了。拜托，我是工程师，我是工程师，不一样的，我的功力比较深厚。你要在吹捧自己啊！哈哈啊！大学读电脑的是不一样的，不过他也读电脑。哎呀，我叫什么的？法国。法国。陈时寿长。陈时中。陈时寿啊。陈时中也来了。陈时中有一首歌哎。黄湾陈时中。连风都不自由。今天花这个什么嘛？那个要好。啊。那个要买500块。咖啡不加糖了喽。陈时中有一首歌哦。黄湾陈时中，连风都不自由。热闹的街头。这个是要糖的时钟，这价格。你几只？你讲六只吼？